我说冰凌，你就那么放心让他和一个漂亮妹子单独相处？楼梯转角，邵永阳忍不住地说道。他本来是来找苏无忌的，结果却被岳冰凌拦了下来。岳冰凌，我相信无忌是有正事要做。那个从北边过来的丫头多漂亮啊，都快赶上你了。皇后酒吧天天都是美女云集。冰凌，听哥一句话，你的潜在竞争对手已经很多了，不能再添这么一个了。邵永阳这次完全不帮着自己，帝好哥们泡妞了。没办法，谁让岳格格人家不计前嫌，从狙击手的枪口下救了他一命呢？这些年来，邵永阳一直处于国安与外谍斗争的第一线，所见过的美人计实在是太多了。邵组长的立场一直十分坚定，信仰极为纯粹，当然从来没有金奥丽这种长相级别的妹子对他用过。这招，岳冰凌的冰眸中没有任何担忧的神情。我相信无忌的，况且这里是会议室。这句话的潜台词就是，又不是酒店，连床都没有，他们能干什么？你不懂男人，会议室里才刺激。那会议桌那么结实，那么大，怎么折腾都不会塌。他这么快吗？邵永阳还没说完，便发现会议室的门已经开了。苏无忌没好气地看着邵永阳，别在这里瞎扯淡，我是这样的人吗？邵永阳说道。一共才不到10分钟。金奥丽微微低着头跟在后面。苏无忌说道，北韩的事情结束了，金小姐可以回去复命了。金奥丽看了他一眼，却主动上前轻轻地拥抱了一下。面对这玲珑娇躯的主动贴贴，苏无忌没给任何的反应，跟个木头桩子一样。啧。邵永阳立刻道，冰凌，咱转过去，咱不看。然而金奥丽抱完了苏无忌，却走到了岳冰凌的面前，也抱了抱他。岳冰凌只习惯被一个人这样抱，此时即便是被同性拥抱，也仍旧是有些别扭，于是手便没抬起来。岳处长很期待和你再次并肩作战，金奥丽说道。岳冰凌声音淡淡的回应道，希望到时候你能用你最真实的那个身份。金奥丽的身体轻轻一震，随后点了点头。之前的事情实在是身不由己，对不起。邵永阳笑眯眯地说道，你俩刚刚在里面真的睡觉了啊？苏无忌说道。没有情。邵永阳啧啧说道，可是金小姐的扣子都扣错了。啊！金奥丽的俏脸一热，立刻低头检查，发现扣子好好的。邵永阳哈哈大笑。苏无忌掐着他的脖子，把这捣乱的家伙拖进了男厕所。岳冰凌看了看金奥丽那微微红起来的脸，对此不予置评，冰颜之上也是毫无表情。金奥丽说道，岳处长，我不想解释什么，但无忌是个无比正直的男人。当面喊天王大人，背地里喊无忌，金奥丽这称呼里面似乎也有着自己的小心思。岳冰凌淡淡说道，我很清楚这一点，平时很正直，在迷迷糊糊的时候更是又正又直，快把自己这座冰山给融化了。岳处长再见。金奥丽的眼睛里藏着一抹只有他自己才能明白的光，说道，希望有朝一日我们能成为真正的朋友。岳冰凌轻轻点头，眸中的冷光清冽没有多言。对了，金奥丽走到了转角，又转身说道，我接下来在非洲还有一些任务，所以说不定再见之日会很快。
岳冰凌立刻问道：“什么任务？”金傲丽说道：“为了替金任香教官报仇，北韩特种部队将会进入非洲进行长期作战，全面清除赤色巴尔组织。”转角房间的门是开着的，康妮正在喝水，听了这话，手一抖，杯子摔落在地上。毕竟北韩特种部队号称世界军界的神秘之师，据说战斗力极为强大，这让康妮本能地开始担心起自己组织的未来了。金奥丽听了，敏锐地往房间里看了一眼，问道：“这位女孩是？”不愧是搞情报出身的，当场就意识到了不对劲。“我是谁？和你没关系。”康妮没好气地回了一句，蹲在地上收拾茶杯碎片。这丫头的演技也是相当可以的，这一句回应看起来颇有少女赌气的样子，直接洗清了某些嫌疑。苏无忌这时候从卫生间里走出来，直截了当地说道：“他的哥哥是赤色巴尔的副总指挥，已经被我们俘虏了。”哦，怪不得他的情绪看起来不太好。金奥丽看着这年轻的白人姑娘，笑了笑，说道：“应该还不到20岁。”苏无忌说道：“在南非读大学，被我们抢过，来当人质，不然也抓不到他哥哥。那家伙很难对付。不知是出于什么心理，他并没有暴露康妮是赤色巴尔幕后决策者的身份。”金奥丽的眼光一闪，随后微笑着说道：“我可以和他单独聊聊吗？”苏无忌直接拒绝：“不行。”“为什么呢？”金奥丽并不知道康妮还有另一重身份，因此对苏无忌的拒绝有些意外。他还想争取一下，说道：“我绝对不会触碰到华夏的国家利益的。”苏无忌盯着这个漂亮女人说道：“信任一旦坍塌，再想要重新建立，需要漫长的过程。现在的你们不配和我情报共享。”听了这话，金奥丽的眼眶一下子变得微红，默默点了点头，身体微微前倾，鞠了一躬，转身离开。“可以啊，连这种美人计都能扛得住。”邵永阳拍着苏无忌的肩膀，给他竖了个大拇指。最后金奥丽眼眶变红的样子，让邵组长都产生了些许的怜惜之心。苏无忌说道：“废话，天天守着小玲玲这么漂亮的姑娘，这金奥丽在我眼里就是路边的小野花罢了。”岳冰凌说人话。苏无忌笑道：“人话就是，这是个从小经过严格训练的特工，无论是演技还是对于情报的敏锐度都是顶级的，千万不要被他的表象骗了。”事实上，对于金奥丽最后那几句关于尊严的话，苏无忌一开始是有些触动的，但心中也是持保留信任的，顶多相信30%。至于歌者是不是南韩人，更是不能相信。毕竟金奥丽承认了自己有着月影神殿的身份，可之前歌者在飞机上留给自己的纸条中还特意强调月影神殿不值得信任。邵永阳笑眯眯地揶揄道：“别这么义正言辞，哪怕人家主动脱了衣服站在你面前，你也能说出这话来。”苏无忌说道：“问题就在于我让他脱衣服，他真的脱了。”岳冰凌似乎听懂了这其中的潜台词，微微颔首，开始沉思。邵永阳常年在特工一线工作，自然也明白了。他又问了一句：“没拒绝，也没纠结。”苏无忌回想着金奥丽的眼光，说道：“眼睛里有一抹纠结，但不多。”邵永阳立刻说道：“那这一抹纠结，很可能就是在发挥演技。”苏无忌点点头：“我让他躺在会议桌上，他就躺上去了。后来他还要脱背心，被我制止了。看起来很听话，实则太着急了。”邵永阳直接给出了结论。
这或许又是另外一种和你拉近距离的新策略。岳冰凌回想着金奥利和自己的那个轻轻拥抱，于是问道，会不会有一定概率是他真的要想？你诚心道歉。苏无忌却摇了摇头，说道，概率不大，在德弗兰西岛上，我跟北韩特工交手过，当时他们已经是弃子了，完成任务想要撤退的时候，等来的不是支援，而是灭口，这才是他做出判断的真实依据。岳冰凌听了，眼光微动。那几个北韩特工以为回国就成为了功臣，可是某个上位者为了保全国家声誉，却选择把他们全牺牲了。苏无忌说道，而这灭口的命令就是那位神秘的侦察局长下达的。邵永阳摇了摇头，真狠啊，要是国安敢这么对我，我直接判出国去。苏无忌说道，这个金奥利不像是冰凌这种心如冰晶的简单性格，他从小经受过最严苛的训练，想指望他掏心掏肺，那几乎不可能。听到苏无忌顺口又夸了自己，岳冰凌的唇角线条不自觉地柔和了一分。邵永阳说道，是啊，谁能比得上冰凌了，也就晚星差不多。听到了某个名字之后，岳冰凌立刻说道，我先去忙。说完他便转身走开。即便早就做好了心理建设，他还是不能熟练应对这种场合。苏无忌没好气地瞪了邵永阳一眼，你丫的拆我台，你懂什么？邵永阳搂着苏无忌的肩膀，笑眯眯地说道，晚星，你又不能放弃，岳格格你还想继续站着，我这不是给岳大处长提前打一支预防针，好让他有个心理准吗？他俩都在首都，总不能一直王不见王吧。苏无忌摸了摸鼻子，声音小了几分，那啥，其实首都不止晚星。邵永阳瞪大了眼睛，我去，还有谁？我认识吗？苏无忌点点头，你应该听说过。邵永阳的眼睛里满是八卦，叫什么名字？快说来听听。可可。苏无忌，白木个，白家的大公主。邵永阳像是触电了一样跳起来，绝对不可能。而此时金奥利已经离开了华夏大使馆，上了一台黑色轿车。车子后排坐着一个身穿白色短袖、头戴遮阳帽的中年男人，眼睛隐藏在墨镜后面，看起来就像是个普通的游客。你出来的速度比我想象中要快，他开口说道。金奥利摇了摇头，哥哥他没碰我。意料之中。中年男人继续问道，那你取得他的谅解了吗？也许我不确定，他的防备心很重。金奥利的眸光低垂，轻轻一叹，把苏无忌的那句话重复了一遍。信任的重新建立需要漫长的过程。歌者对他推崇备至。中年男人的声音疏忽转冷说道，而你应该了解润香节对于我的意义。金奥利的双手交叠在一起，我知道该怎么做，我不会放过赤色巴尔的任何一人，以及我一定会替润香姐姐彻底报仇。哥哥，请你放心。说了多少遍了，工作的时候要称职务。是将军。这一晚，苏无忌和邵永阳睡在大使馆里的同一个房间。到了半夜，后者忽然翻身坐起来，说道：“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你怎么就泡上白木哥了呢？”不得不说，白家大小姐在首都的名气是真的够大，暗恋她的人也真是超多，以至于邵永阳到现在都不敢相信这个事实。
从江晚星到岳冰凌，再到白木哥，真是一个比一个有难度啊。苏无忌迷迷糊糊地说道：“你至于吗？大半夜还在嘀咕这个，这有什么不相信的？”我俩连嘴都亲过了。邵永阳说道：“我不信，除非你下次当面亲给我看。”在他的认知里，苏无忌和白木哥属于八竿子打不着的两个人，怎么看也凑不成一对啊。自家的好兄弟明明当了那么多年处男，连恋爱都没谈过，最近是怎么了？一路开挂了吗？行，下次当面亲给你看。苏无忌翻了个身，迷迷糊糊地说道：“快点睡觉，别叽歪了。”然而这个时候，房间门忽然被从外面打开了。谁呀？两个男人同时坐起来。进来的是月格格，他没开灯，而是坐在了苏无忌的床边，说道：“刚刚收到了最新消息，北星特种部队遭遇了沙溢的小股流窜部队，伤亡14人，几乎是一个小分队遭到了团灭。”苏无忌的迷糊睡意一下子消散无踪。这个沙溢真是阴魂不散啊！北边的特种部队不是号称整个东亚最神秘的队伍吗？在非洲也这么不适应？邵永阳直接准备起身换衣服了。看来对付沙溢这种飞周老油条，还是得靠咱们啊。苏无忌说道。冰凌还在呢，你穿着短裤就站起来，也不知道避一避你弟妹。听到这称呼，岳冰凌轻轻抿了抿嘴，耳垂微热。他很喜欢这个称呼，但嘴上却还是语气淡淡的说道：“别乱讲，哪来的弟妹？”苏无忌倒是不急着支援北特，他也想看看这一支特种部队的深浅。而那个金奥利的身上始终笼罩着层层迷雾，还处于完全看不透的阶段。等改日透了，再提支援一事也不迟。他靠在床头，双手枕在脑后，说道：“小玲玲，你是组长，你怎么看这事儿？”岳冰凌说道：“沙溢佣兵团没有理由去攻击北边的特种部队。”邵永阳很赞同。按理说，双方并没有仇恨，更何况，现在沙溢的副团长特莫多已经被咱们俘虏了，沙溢更没必要去替赤色巴尔组织出头了。听了这句话，苏无忌似乎是捕捉到了什么关键性的信息，眼睛一眯：“现在沙溢的正副团长都在我们的手上，他们已经被打成了流寇，是谁在给他们下指令？”邵永阳一拍大腿。你的意思是，这不是遭遇战，而是沙溢的主动攻击？苏无忌轻轻摇了摇头。我不确定，只是直觉。沙溢佣兵团明明已经被打散，被烈焰大队从兰斯尼亚赶到了普勒尼亚，正在疯狂逃窜中，现在怎么还有精力敢和北边的神秘之师对着干？岳冰凌说道：“单一消息没法判定，等第二个战报就知道了。”这个消息让三人都没有了睡意，于是便起床斗地主了。等吃早餐的时候，华夏驻兰斯尼亚大使馆的武官这边又收到了新的消息，北边的特种部队再度遭到了沙溢小队的攻击，损失了12人，两战伤亡26人。这两项印证基本上证明了苏无忌昨天晚上的推断。所以，是什么让沙溢这么疯狂的对北特进行攻击？邵永阳说道。苏无忌说道：“要么是现在的沙溢负责人跟北特有仇，要么是北特的队伍里有个让沙溢族以为之疯狂的大人物。”此言一出，周遭的空气似乎都变得凝重了。邵永阳：“不会是金奥利吧？”苏无忌说道。
有可能毕竟是那位的妹妹，说不定是要绑架金奥丽来要挟他的哥哥。他说完之后沉默了半分钟，补充了一句：但我总觉得金奥丽的重量级还不够。邵永阳的眉头一挑，我去，不会是那位大哥亲自来了非洲吧？新闻里，他明明昨天还在视察军舰工厂。苏无忌说道。北边的新闻没法看，基本上都是滞后半年，而且迷惑性很大。此人一贯喜欢冒险，擅长主动出击。岳冰凌说道。年轻时曾经改名换姓的参与过北特的训练和实战，并且成绩不错。那非洲可要热闹了。苏无忌说道。打吧，就算把脑浆打出来也不关我的事。他关心的是，现在到底是谁在给沙溢佣兵团下达攻击的指令。这时候，大使馆的武官周宇翔走了过来，他说道：苏大队，华夏的专机已经降落了，邵司令员让我转告您，他们先去看望伤病员，在2个小时之后，米国的多诺万将军还要和邵司令员进行临时会谈，商议下一步的战略。会谈结术后，邵司令员下午会来大使馆看你。邵永阳一挑眉毛，这老登没提要看我吗？周宇翔咳嗽了2声，邵司令员只提到了苏大队长。邵大组长满脸不爽，一撂筷子。到底谁才是这老登亲生的？在几人聊天的时候，小庞一直安静地坐在旁边的桌子旁，大口地吃着馒头，已经喝了1斤牛奶了。小庞，你悠着点吃，非洲本来就物资匮乏，别把大使馆的经费吃没了。苏无忌说道。而岳冰凌见状，却把自己没喝的那杯牛奶放到了小庞的桌子上，说道：你老板说的不对，吃饱了才有力气。老板娘的责任感和使命感爆棚。我已经吃饱了，还是老板娘喝吧。小庞把那杯牛奶还给了岳冰凌，又说道：老板说，为了他的口感，他的女人一定要多喝牛奶，才能变得白白嫩。他的话还没说完，便被跳起来的苏无忌死死捂住了嘴巴。口感你妹，只有闭嘴！小庞，你给本老板出来！苏老板恼火地把小庞生拉硬拽出去了。邵永阳笑得浑身哆嗦，强忍着笑，连忙跟出去拉架。岳冰凌俏脸微热，一言不发，迅速吃饭。只是快吃完了之后，他看了看那杯牛奶，想起了小庞刚刚的话，于是端起杯子一饮而尽。就在苏无忌准备跟小庞来上一场全武行的时候，武官周宇翔又走了过来，说道：苏大队，以色列269部队的长官联系我们，说想要见见您。苏无忌松开了小庞的脖子，说道：没必要让他们直接把人带走就行了。这种见面8成又是要当面感谢的。苏无忌从那赤色巴尔的村子里营救出了一名黄头发女人，据说邱国栋说，这女人是以国王牌特种部队的少校。他们说想要向苏大队核实一下现场的情况。周宇翔说道。那位指挥官甚至还想要见一见邱国栋首长，说有些话想要询问他。他们瞎搞什么？苏无忌微微皱眉，说道：邱主任正在接受治疗呢，哪里有时间陪他们玩？岳冰凌听出了弦外之音，眼光骤然一冷。他们不是向无忌来表达谢意的，他很在意别人是不是来感谢自家小男人的。周宇翔点点头，似乎更侧重于另一个方面。这时候门口的警卫走了进来，道：苏大队，以国特种部队来接您的车子已经停在门口了，
说他们的长官已经设宴，要邀请您去做客。苏无忌呵呵一笑，有点意思。走，咱们去看看。几人走到了门口，一个以国少尉敬了个礼，用蹩脚的华夏语说道：苏大队长，请上车吧。苏无忌说道：我们人多，你这台车的座位有点少了。的确，乙国来了一个司机和一名少尉，难道要邵永阳和岳冰凌跟自己一起在后排挤着？抱歉，马西亚诺上校只邀请了苏大队长一人。这个少尉说道。苏无忌差点被气笑了。我这2个朋友也是解救你们那个女少校的功臣，怎么连蹭个饭的资格都没有？乙国少尉说道。很抱歉，苏大队长，我们也是执行任务。岳冰凌冷冷说道。如果是诚心邀请，就让那位马西亚诺上校亲自过来，不然他会为自己的不礼貌行为承受后果。说完，他主动拉着苏无忌准备走回大使馆。而那乙国少尉和司机互相对视了一下，都明显有些为难。邵永阳笑着说道：这是你们的上司不会办事，我们苏大队长今天已经是好脾气了，不然连你们俩都得挨一顿揍。那名少尉压低了声音说道：还是请苏大队长跟我们去吧，我担心波丽娜少校会有麻烦。邵永阳的眉头一皱，什么意思啊？而此时走到大使馆门口的苏无忌和岳冰凌停下了脚步。那名少尉见状一咬牙说道：马西亚诺现在怀疑波丽娜少校叛国，正在审讯中，如果苏大队长能够作证的话，就可以解除波丽娜少校的嫌疑。失踪数年，迎来的不是热烈欢迎，而是审视与怀疑。苏无忌眯了眯眼睛，我要是你们那位波丽娜少校，直接判处以色列算了。他是亲眼见到那位波丽娜有多惨的，衣不蔽体，瘦得没个人样，说不定还遭受过赤色巴尔男性成员的非人折磨，宁死都不从。这种人还叛国？但凡他听点话，每天也能吃一顿饱饭，甚至能住上好一点的砖房。岳冰凌已经不自觉地带入了那位波丽娜少校的心境里，他的眼光清冷，说道：无忌，你去看看，我和永阳随时提供支援。苏无忌正准备上车，而这个时候大使馆的武官周宇翔走过来说道：据我们的可靠情报，北特又损失了4个人。这支队伍来到非洲不到24小时，总伤亡人数已达30。苏无忌乘车来到了一处咖啡厅，咖啡厅的门口站着几个荷枪实弹的战士。那名乙国少尉说道：这里是兰斯尼亚首都最好的咖啡馆了，听说这里的牛排味道很好，我们的马西亚诺上校已经把这里包了下来，今天只为款待苏大队长。苏无忌扫了扫门口的阵仗，笑着说道：把整个咖啡馆包下来，你们这269特种部队的军费还真是够充足的。那少尉显然听出了苏无忌话语里的嘲讽之意，他解释道：马西亚诺上校的家里是著名的地产商，他虽然喜欢享受生活，但用的都是自己的钱。苏无忌说道：行吧，今天就尝一尝这牛排的味道，看看你们这位指挥官到底卖的什么关子。他下了车，一名上校已经走到了门口。他穿着乙国特种部队的迷彩服，足蹬作战靴，留着寸头，表情有种不怒自威的感觉，眼睛里时时刻刻流露出精芒来，看起来倒也不是草包，
但脸上隐隐透着一种倨傲的神情。这家伙就是269部队的现任指挥官马西亚诺。苏大队长，向你致敬。马西亚诺见了苏无忌，居然立正敬礼，倒也不像想象中那么无礼，但是语气有些淡，脸上也没有多少笑容。苏无忌还了一礼，淡淡道：马上校客气了，听说是要我来帮助审讯的。马上校。马西亚诺以为这是华夏的特有称呼，微微一笑，说道：苏队长，请进。苏无忌进了餐厅，一个身穿迷彩服的女人看到他走进来，随之站了起来。这就是被解救的波丽娜。此刻经过了2天的休息之后，她恢复了些许的气色，虽然不至于皮包骨头，但仍旧瘦削无比。由于长期的营养不良，头发已然变得如同杂草一般枯黄。迷彩服穿在她的身上明显有些宽大，但总体来说，这波丽娜如果是在健康状态下的话，在蚁国应该算是个美女了。看到苏无忌，波丽娜敬了个礼，随后又鞠了个躬。只是苏无忌发现她的这身衣服是没有军衔的。谢谢你，苏队长。波丽娜的眼睛里不再像之前一般无神，而是透着感激之意，很认真地说道：除了我的父母，你是我最需要感谢的人。苏无忌说道：别客气，波丽娜少校，希望你以后有机会可以去华夏做客。波丽娜的眼睛里真的流露出了向往之意。我所接触过的华夏人都很好，我很期待去华夏的。那一天，马西亚诺打断了2人的寒暄，说道：苏队长，请坐，我们先聊。他对服务生招了招手，后者便端着牛排和红酒走了过来。2个男人面对面坐着，而波丽娜则是坐在旁边的一张桌子上。虽然她的面前也摆上了一盘热气腾腾的牛排，可是这个在非洲被虐待了好几年的女人似乎并没有任何的食欲，反而时不时地攥着拳头，内心显然极不平静。首先，我得先感谢苏队长，救了我的老战友波丽娜。马西亚诺说着，给苏无忌倒了一杯红酒。不必客气，我不喝酒。苏无忌看了看那瓶酒的牌子，起码得$5000一瓶，笑了笑。马上校在前线的生活还真是奢侈。马西亚诺说道：这酒是我家的葡萄园产的，每次出来执行任务，我都顺便带上几瓶。说着，他举起了高脚杯，抿了一口，道：苏队长不尝尝吗？能从这酒里喝出巧克力的味道。苏无忌没动刀叉，说道：效率高点，有话直说。马西亚诺说道：其实我还想请华夏的邱国栋先生一起吃个饭，毕竟他是波丽娜少校这些年生活的直接见证者。苏无忌呵呵一笑：怎么，波丽娜少校受了这么多年的罪，你们还要对他进行审查？这是我们必要的流程，毕竟蚁国的敌人太多，我们必须排除任何一丝隐患，还请苏队长理解。马西亚诺说道。苏无忌语气微嘲地说道：你们国家天天到处树敌，居然还能意识到自己敌人太多，真是难得。那些都是国家的对外政策，我只是一个小小的上校，无从评判。我所能做的只是把所有泄密和便捷的隐患从我这里全部掐死。马西亚诺继续说道：毕竟波丽娜在非洲的这些年一直处于失联状态，我们并不清楚她是否还能保持对于国家的纯粹热爱。他的语气淡淡，就像是在说一件理所当然的事情一样。听了这句话，
波丽娜的眼中明显涌出了一丝痛苦。这些年来受了这么多的苦，却还要被自己人所怀疑。从被解救之后，自己一直在不停地做着解释，可是不仅没用，还要被这些同僚们逼着回想这几年所经历的那些痛苦。苏无忌冷笑了一下：“上校先生，我不太明白你的意思。”马西亚诺说道：“换句话说，我们并不了解波丽娜少校有没有出卖国家机密。如果他这期间投敌叛变，现在作为别国间谍返回269部，对，那将会给我们造成巨大的损失。”波丽娜的拳头紧紧攥着，指甲都要嵌进掌心里了。苏无忌冷冷说道：“邱上校说过，波丽娜在赤色巴尔组织手里受过很多苦，她非常坚强，一直在反抗，这些年从未让那些武装分子得逞。”马西亚诺说道：“这正是我想请邱先生前来的原因，我想亲耳听到这些话从邱上校的口中说出来。”邱上校在治病，他的身体也很虚弱，没有义务配合你们这离谱的调查。”苏无忌说道：“他的话我已经带到了，信与不信是你们的事情，但我必须要说一句。”停顿了一下，苏无忌很认真地说道：“我很同情波丽娜小姐，她本该是以色列的英雄。”听了这句话，波丽娜的眼眶一下子红了。马西亚诺摇了摇头，说道：“那你们如何保证邱国栋先生的证词是真实的？”苏无忌眯了眯眼睛：“第一，这不是证词；第二，你们没有资格怀疑他所说的话。”马西亚诺嘲讽地一笑道：“乙方特种部队在保守国家机密方面一向谨慎，而华夏一方难道就没考虑过邱国栋先生辩解的可能性吗？呵呵，我友情提醒你们，你们也需要对邱先生进行必要的审查。”哗！苏无忌拿起高脚杯，直接泼在了马西亚诺的脸上。华夏和你们的区别是我们更讲人性。”苏无忌淡淡说道。听了这句话，波丽娜少校的眼泪直接流出来了。他捂着嘴巴，努力不让自己哭出声，抽泣得浑身颤抖。泼完了这杯红酒，苏无忌居然也没离开，而是重新坐了下来。马西亚诺没想到苏无忌竟然会突然往自己的脸上泼酒，他的眼睛被酒液辣得睁不开，狼狈不堪地擦了半分钟，才艰难地睁开眼。然而睁眼之后的第一件事，他便拿起自己的酒杯就要泼回去。可是下一秒，他的手腕便被对面的青年捏住了，随后简单的一拧一推，于是马西亚诺手里的那杯酒也泼到了他自己的脸上，简直就像是满头满脸的鲜血。马西亚诺出身尊贵，什么时候受过这样的委屈？此刻简直要气炸了。混蛋，我是在教你避免如何泄密。他用餐巾擦着脸，愤怒地吼道：“这个华夏人竟敢侮辱以色列269特种部队主官！来人，把他给我扣了！我要华夏方面给我一个说法。”随着他的话音落下，10几个手持突击步枪的269特种军人从餐厅内部冲出来，手中的枪口已然指着苏无忌的脑袋了。“不要这样，你们太过分了！”波丽娜立刻站起来，双臂张开，毫不犹豫地挡在苏无忌的身前。而苏无忌分明看到，这瘦削女人那皮包骨头的左右手正紧紧攥着刀和叉。波丽娜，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马西亚诺上校盯着对方，低吼道：“你在帮助一个外国人来对付你的老战友们。”波丽娜咬着牙，
从他口中所说出的每一个词，都透着强烈的坚决。我不会让你们动他，谁敢动他，我就杀了谁。喊完了这一句，他的眼眶更红了。日夜期盼的回归，竟然变成了这个模样。现在的波丽娜，竟然觉得，与其在这老部队里继续待着，自己还不如继续被赤色巴尔扣押算了。马西亚诺上校愤怒地吼道：“混蛋，波丽娜！因为你现在这个举刀对着同僚的举动，我保证，我会把你送上军事法庭，你一定会被判刑。”好啊，你也别判刑了，最好直接把我枪毙了。但在我死之前，你们谁也别想碰苏队长。波丽娜就像是一只受了伤的母豹子，双目血红，丝毫不退让。而这时候，她却感觉到一只温暖的手轻轻地握住了她的手腕。不用你挡在我前面，苏无忌说道。波丽娜，你现在要做的就是把桌上的那一盘牛排吃光。听了这句话，波丽娜的眼泪又一下子汹涌而出。马西亚诺转身对手下吼道：“通知华夏大使馆，同时通知他们的军方负责人，如果华夏方面没有一个重量级的高官来向我道歉，此事我绝不罢休。”重量级的高官。这时候，一道沉沉的声音从咖啡馆门口传来：“你觉得我够不够重量级？”数道身穿华夏军装的身影已经从门口走了进来，而为首的那人肩章上赫然是3颗璀璨的将星。马西亚诺这才发现，外面的几个特种兵手下不知道何时已经被华夏军人们给按倒在地上了。他被为首者肩膀上的将星闪到了眼睛，随后定睛一看，进来的华夏军官竟然大部分都是将军、少将、中将、上将，全都有。这竟然是个将军团，气场十足，压迫力满溢。这马西亚诺的身形已经控制不住的僵硬了，色厉内荏的他第一反应便是本能的怂了。苏无忌咧嘴一笑，挥了挥手：“我这要被你们给撑的真够硬了。”刚刚出生的人自然是邵飞虎，他走了过来，看着马西亚诺，笑呵呵地问道：“269部队的胆子越来越大了，敢直接扣押我们华夏的军官了。”邵飞虎虽然在笑，可是那身经百战的气场还是毫无保留地释放出来，似乎让这一片空间的气氛都随之凝重了许多。马西亚诺虽然也打过不少次仗，可跟邵飞虎一比，他嫩的就像是一只刚出笼的小鸡仔，已经被完全压制。你是？马西亚诺深吸了一口气，把目光从眼前上将的军衔上收回来，问道。邵飞虎淡淡说道：“华夏首都军区司令员邵飞虎，我这个级别够不够？”随后他扭头指了指乐呵呵的苏无忌，说道：“小子，翻译给他听。”这些年老邵的英语听力水平还凑合，基本上都能听懂，但口语着实是个问题，一开口就会让人知道他是华夏人，一个一个单词往外蹦。以前他还愿意开口说几句，现在年纪越来越大，也越来越不愿意说英语了，觉得会影响了他将军的威严。苏无忌立刻翻译了一遍，句子还挺长。听完苏无忌的翻译，有几个将官的面部肌肉抽了抽，哭笑不得。邵飞虎瞪了苏无忌一眼：“你这混小子！”人家老邵能大概听得懂。这位就是我们华夏首都军区司令员邵飞虎上将，
曾经在战争时期手刃上千名敌人。你们国家现在的陆军司令，现在见到他都得跪下喊爸爸。如果不信的话，你现在可以打个电话问问他。这就是苏无忌的翻译。看来这家伙英语课啥都没学，专练扩写句子了。马西亚诺的声音发抖。上将先生你好，我借。邵飞虎淡淡说道。是你要扣押我们华夏军官的。马西亚诺强行壮胆，他指了指身上的9字，冷声说道：上将先生，你也看到了，你的军官往我的脸上泼红酒。邵飞虎的虎目里满是惊芒。所以你就让10几个手下用枪指着我们的功臣。没错，在你们没有向我道歉之前，他绝对不能恢复自由。马西亚诺已经明显畏惧于这个华夏上将的气场，但他咬了咬牙，依旧坚持着，说道：这关乎着269部队军人的荣耀。邵飞虎呵呵一笑：在前线吃牛排喝红酒也是你们的荣耀了。这……马西亚诺一时语塞。邵飞虎拍了拍他的肩膀，说道：来，把这位269部队的指挥官给我扣了，没有我的命令，谁都不能放人。这淡淡的一句话，却让马西亚诺的腿骤然软了一分。这位华夏将军，你这么做是在挑起国际冲突。马西亚诺高声喊道：我们国家不会坐视这种情况发生。这时候2名华夏上校已经直接将他的双臂控制住了，其余的蚁国士兵没有一个敢反抗的。邵飞虎淡淡一笑：你去了解一下我的名字，我年轻时在非洲挑起的冲突还少了。说着，他拍了拍苏无忌的肩膀，对马西亚诺说道：对了，你最好再去了解一下他老爸是谁，然后再去问问你们国家愿不愿替你出这个头。听到邵飞虎这么讲，马西亚诺的心中骤然涌出了一股不好的预感。而这时候，又是一道声音从门口响起来：飞虎，几年不见，你的脾气居然变得这么温柔了。一行米国将领已然走了进来，为首的竟是多诺万。在看到多诺万居然出现在这里，马西亚诺的脸骤然白了一分。他的确不认识低调的邵飞虎，但是对于这位曾经的米国军神，他可是如雷贯耳的。世人都说米国听蚁国的话，但实际上还真不完全是这样。双方国内皆是派系林立，在很多领域都充满了博弈，尤其是米国军方的鹰派，这些年来更是越发强势。别说不把乙方放在眼里，自家总统的话也是基本不听。更何况这里是非洲，多诺万什么都能干的。出来。多诺万将军，您怎么也来了？马西亚诺颤声问道。他已经看出来了，这个多诺万这次居然和华夏站在同一条阵线上了。多诺万呵呵一笑：我和邵将军约好了，要请他来这兰斯尼亚最好的咖啡馆喝一杯，却没想到这里被你一个小小的上校包下来了。马西亚诺的额头上已经满是冷汗，说道：我只是扣了这个华夏的军官，想要他们一个道歉而已。他太过分了，往我的脸上泼红酒。多诺万看了看桌上的红酒瓶，说道：在非洲前线喝红酒，很优雅嘛。说着，他拿起酒瓶，直接倒着悬于马西亚诺的头顶上。剩下的大半瓶红酒立刻流了后者满头满身。这时候，2名控制住马西亚诺双臂的华夏军官已经把手松开了，
可是马西亚诺仍旧是一动不敢动，甚至把眼睛都闭上了，老老实实地接受着多诺万给他的红酒浴。这酒还算不错呢，可惜了。多诺万嗅了，嗅空气里弥漫的味道，随后把空酒瓶随手丢给了一名蚁国的士兵。后者本能地抬手接住，然后老老实实地捧着空酒瓶站着，一声也不敢吭。马西亚诺想要抬手把脸上的红酒给抹去，可是多诺万却忽然掏出了成枪，直接顶在了前者的脑门上。你要是敢擦，我现在就打烂你的脑袋。多诺万冷冷说道。马西亚诺的眼睛被辣得生疼，涕泪横流，却一动都不敢动。邵飞虎在旁边笑了笑，要是论起不讲理和横行霸道，还真是得看你们老米。多诺万也笑着说了一句，反正米国在国际上的名声已经很差了，为了帮我们的无忌出气，我不介意让米军的名声变得更差一点。说话间，这位米国上将一把攥住了苏无忌的手，被这毛茸茸的大手一拉，苏无忌顿时起了一身的鸡皮疙瘩。马西亚诺看着此景，眼睛都瞪圆了，被酒液伤到的眼睛似乎都没那么疼了。他完全想象不出来，这个华夏年轻军人凭什么赢得多诺万上将的青睐。马西亚诺，你们以前的那位指挥官在米国读军校的时候就是我的学生，他离开269之后，你们真是越来越不像话了。多诺万随后扭头对旁边的下属说道，用我的手机联系乌尔里希，告诉他他的手下被我扣了，要是想赎人就亲自飞到兰斯尼亚给我，老老实实的道歉。马西亚诺打了个哆嗦，多诺万口中的乌尔里希就是上一任269部队的指挥官，现在已经是陆军少将了。被他知道自己在前线如此的奢靡嚣张，肯定没有好果子吃的。随着多诺万一声令下，马西亚诺便被2名米国大兵给押出去了。其他269部队的特种战士们见了，连半点阻拦动作都没有。来，无忌，我们也尝尝这里的牛排和咖啡。多诺万说道。本来我约着飞虎一起吃顿饭，没想到你也在，这就太好了。堂堂米国陆军的副总司令对苏无忌的态度简直让人肉麻。苏无忌说道，带上这位女士一起吧，她正在经受不近人情的审查以及毫无人性的污蔑。他所指的就是波丽娜。多诺万看了看那个干瘦的女人，点点头说道，好，就听无忌的。邵飞虎坐下之后没喝咖啡，只是喝水。他看了看拘谨的波丽娜，说道，多吃点吧，这些年不容易。老邵已经见过了邱国栋和李炳良，这2人瘦得没人样了，当时让见惯了生死的邵司令员也是瞬间鼻子发酸。他也听邱国栋说起了这个波丽娜这些年的遭遇了。从老邱的描述上来讲，这个女少校确实没有任何叛国的可能。谢谢你们。波丽娜抹了一下眼泪，开始吃牛排了。等她吃完了一盘，苏无忌才说道，其实这种回归必要的调查程序还是要走的，在华夏也是这样，并非不信任，只是关乎于国家机密，不能大意。他当然知道这些事情的必要流程，但执行过程中必须注意方式方法，不能让人寒了心。像269部队的这种做法，就是最典型的反面教材。波丽娜点点头说道，我明白，可是他们不该一开始
就用对付间谍的方式来对付我。虽说是表达同样的意思，但是这个华夏青年的话让他觉得好接受多了。苏无忌又往波丽娜的面前放了一盘牛排，这个马西亚诺的话太伤人了，这样不懂得尊重人的队伍不带也罢。多诺万来得晚，亮相之后光顾着给苏无忌出头，还不知道具体发生了什么，问道：这个马西亚诺说了什么？于是苏无忌便把两人的冲突过程重复了一遍，这让米国上将听得牙齿咬得咯吱响。他摇了摇头，沉声说道：连指挥官都这样，269部队彻底废了。波丽娜想了想，说道：等审查流程走完，我就准备离开了。苏无忌问道：要去哪里？波丽娜微微垂眸，说道：我还没想好，但谢谢苏队长给了我人生的第2次希望。这顿饭吃了2个多小时，多诺万和邵飞虎基本上都在聊关于兰斯尼亚的局势，双方在推举当地下一城城统的问题上并没有出现太多的分歧。而苏无忌也看出来了，邵飞虎此次亲自飞到非洲，有很大一部分原因也是为了制衡多诺万，避免老米成为这次冲突中最大的获利者。国家之间的友谊很脆弱，谈笑风生间往往都藏着刀光剑影。就在吃完准备散场的时候，苏无忌的手机响起，一看来电是邵永阳。无忌，你哥哥苏念来了，带着被俘虏的雷蒙审了伊文斯1小时坠机案有了重大进展。华夏大使馆的地下会议室里，邵飞虎和苏无忌走进来，正好看到了伊文斯正翻着白眼歪倒在椅子上。伊文斯现在的身体条件太差了，能被苏念审这1小时，还是因为后者强行给他灌了毕康最新的能量补剂。又晕过去了。苏无忌摇了摇头，汉密。尔顿这家伙还是一如既往的粗鲁莽撞，下手也没个轻重。苏无忌当时把伊文斯交给汉密尔顿审讯，后者直接痛下辣手，使得伊文斯的身体受损严重。现在看来，反而严重拖累了审讯进度。苏念说道：还行，这1小时收获颇丰。苏无忌抱了他一下，嘴巴直接往脸上凑过去。多亏你了，我的亲哥哥。苏念把他推开。你少来，我也是看在弟妹的面子上才来帮你的。岳冰凌在一旁轻抿嘴唇，他虽然没有给出什么反应，但真的很喜欢苏家兄弟之间的这种氛围。人家兄弟这么和谐，为什么自己每次看到岳童宇都有点不顺眼呢？而坐在一旁椅子上的正是被苏念活捉了的雷蒙。这位黑暗世界大佬的脸色难看至极，满脸的颓丧与不甘。他的双手双脚皆是被加固的合金镣铐死死铐住，一条胳膊还明显变了形，上半身赤着身上，多处缠着绷带，有的还在往外渗着血，全是苏念留下的刀伤。苏无忌看到了他，呵呵一笑：哎呦，我当这是谁呀？堂堂雷蒙情报局的创始人，你这种超级大佬怎么也沦落至此了？的确，雷蒙这次的表现和他现在的身份着实太不相称了。就连苏无忌都没想到，他居然能这么快地和雷蒙交手。雷蒙咬着牙说道：如果不是错信了歌者，我怎么会沦落至此？你们到底用了什么手段，让我最信任的兄弟把我给出卖了？说这话的时候，雷蒙似乎已经忘记了，他早就知道这个问题的答案，歌者
是个理想主义者。为了实现理想，歌者可以付出一切，其中当然也包括了雷蒙这个已经堕落变质了的兄弟。而最有能力帮歌者把那个虚无缥缈的理想变成现实的，就是华夏。然而雷蒙的话音刚刚落下，脸上便重重挨了一耳光。苏无忌居然直接动手了，这一巴掌直接把雷蒙的嘴角给抽出了血，后者的大脸盘子上顿时浮现出了血红的五指印。别特么的放屁了，现在还认不清自己，你但凡能多动动脑子，还能被歌者算计了。苏无忌说道。其实现在回过头来看，雷蒙在非洲的这一系列布局真的相当惊艳了。唯一的致命点就是，他这种级数的大佬不该独自来到第一线。雷蒙的脸被打得火辣辣生疼，深深地吸了一口气，眼神恨不得将苏无忌给撕碎。既然来到了这里，就给我好好配合，少说这些废话。苏无忌笑眯眯地说道。其实你之前的花活玩得相当不错，我都差点被你坑死在矿山里面了。有时间的话教我2招。混蛋，你侮辱我！雷蒙咬牙切齿。啪！苏无忌又是一耳光。你说对了，侮辱的就是你。苏无忌微笑着说道。对了，听说在歌者的帮助下，尤利亚继承了情报局，她挺漂亮的。最后那一句话让雷蒙的心中开始浮现出了一股不太好的预感来。你要干什么？雷蒙咬牙说道。我能弄死你的儿子，我也能泡到你女儿。信不信？苏无忌笑眯眯地说道。如果尤利亚是我的，那么整个情报局也就是我的了。雷蒙急怒攻心，一口鲜血喷出来，直接晕死了过去。这么不经斗？苏无忌摇了摇头，看了看雷蒙道：这家伙是块宝藏啊，可不能给他跑了。确实，雷蒙知晓的高规格情报太多了，只要能好好利用，华夏在国际上可以大有作为。你来到这里就是为了把他气晕呢，倒也是挺解气的。最好你能说到做到，真把他女儿泡了。邵有阳说完，才忽然想起月格格就在旁边，连忙话锋一转。对了，关于坠机案，根据文斯交代，飞机的一侧引擎确实是被他所击毁的，然后专机不得不迫降于海面上。苏无忌看了看晕倒过去的伊文斯，妈的，汉密尔顿还是下手轻了。专机迫降后，有一部分人被送到了非洲，有一部分人被送到了美洲。邵永阳说道。当时的迫降有不少人受伤严重，伊文斯并不确定他们是否能活下来。这句话无疑说明，伊文斯应该也不知道，这些人都被禁锢黑渊给救回来了。苏无忌记得，在非洲临行之前，老爸曾经提起过，这个禁锢黑渊可能涉及基因科技和人体改造，说不定他们给那些重伤军官们送的饭菜，就是这个势力所搞出来的最新科技。这家伙有没有交代，这一切都是谁让他干的？苏无忌问道。伊文斯从小就受到一个组织的资助，一直被秘密训练，后来到了非洲战场，直接便成为了沙溢的团长。邵永阳说道。现在看来，他所接收到的所有指令，应该都是来自于禁锢黑渊。对方利用他对华夏的仇恨，策划了许多事情，坠机案就是其中之一。苏无忌摇了摇头。既然如此，禁锢黑渊为什么还要救人呢？他们完全可以幸灾乐祸地看着那些重伤的军官们死去，何必要花费巨大的精力持续救治了好几年？苏聂说道。
这也是我没想明白的问题。唯一的可能性就是苏无忌把话头接了过去，说出了哥哥的答案。禁锢黑渊的内部也是分派系的。此言一出，会议室里陷入了安静之中。显然，这是最能说通逻辑的答案。在禁锢黑渊内部，一派主张直接击落专机，一派主张对伤员施救。而接下来，苏念的话也算是从侧面辅助证实了这一点。伊文斯还说过，他本来接到的命令是直接击落华夏专机，可是起飞之后，命令又变成了逼专机迫降。苏无忌说道，也就是说，在矿山深处的救治极有可能是秘密进行的，并没有让激进的一派知道。这也就能说通为什么要把伤员放在地底下了。或许只有这样做，才能最大限度的保密。苏无忌接着问道，还能从伊文斯的嘴巴里掏出多少关于黑渊的信息？他对培养他的那个组织有一些了解，但不多。苏念说道，得继续审。看来想要通过伊文斯来直接揭开禁锢黑渊的面纱，还差点意思。邵飞虎拍了拍苏无忌的肩膀，说道，当然，接下来还得靠你去黑暗世界寻找答案。苏无忌点点头，很认真地说道，义不容辞啊。苏念开口说道，其实有一条捷径，只要能找到这捷径的入口，接下来的事情就简单许多。苏无忌揉了揉太阳穴，是的，如果能联系上这禁锢黑渊的温和派就好了。这两兄弟还是很默契的。苏念平时话不多，看似以武力见长，但在遇到关键事情的分析能力也是相当强。苏念沉吟了1分钟，随后直接说道，无忌、雷蒙和伊文斯我都带走了。哼，自家老哥要亲自做这件事，苏无忌自然不会拦着。苏念一手拎着一人，把雷蒙和伊文斯拎出了会议室，随后转头说道，对了，雷蒙说过，根据情报局埋伏在北信的情报官汇报，北边的那位最近可能会来非洲。单单从这一句上就能看出来雷蒙到底有多少价值。怪不得沙溢佣兵团疯了一样的进攻北新特种部队。苏无忌说道。苏无忌和邵永阳之前就有过这种猜测，现在豁然开朗。因为这条情报的出现，所有的逻辑线都瞬间理清楚了。这时候，大使馆的武官周宇翔走了进来，他对邵飞虎敬了个礼，说道：署长，国家侦察局的金奥利局长深陷苦战，请求华夏支援。苏无忌没好气地说道：帮这女人干什么？没必要。顿了顿，他眯着眼睛笑起来，补充了一句：怕是陷入苦战的不只是他金奥利吧？照我说，咱们啥也不参与，坐山观虎斗算了。邵永阳笑道：这恐怕你说了不算啊，英雄救美的机会八成要落到你头上。这事过后，北边那位大哥说不定要认你当亲兄弟。邵飞虎直接说道：开会。此事关乎于国家战略，的确不是苏无忌能决定的了。甚至就连邵飞虎等一众首都军区高层都得和国内好几个部门连线开会，进行综合研判。这个跨国会议效率极高，只开了10来分钟便得出了结果。烈焰大队暂缓回国，全面驰援北特。半小时之后，苏念开着一台皮卡已经驶到了机场，一架私人飞机已经等在这儿了。他拎着雷蒙和伊文斯下了车，
一个身穿黑色长裙的姑娘已经提前等在舷梯下方，非洲的炽烈阳光照在她的脸上，让她那本来就明亮的眸子闪烁着动人的金光。哥哥，她说道，这俩人就都交给你了。苏念说道。黑裙姑娘挽了一下被风吹乱的头发。苏念看了看她，说了一句，前与歌者这侧雷蒙决裂，多亏了你，这事儿不容易。这姑娘竟是穆千羽。她轻笑道，哥哥，你别客气。这一笑，非洲的阳光和风沙仿佛都温柔了起来。苏念想起最近和苏无忌迅速升温的岳冰凌，沉默了一下，才说道，别总在背后默默付出，得让那小子看见。